然不回来。一生所爱是我最喜欢的几首歌其中的一首，原因是《大话西游》这个电影影响了我这一代人的情怀。这一次呢，我把《一生所爱》和《焚心以火》这两首歌放在了一起，做了一个全新的改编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那些年这些歌竞选歌曲大赛将于7月29号于 Jumbas Theater 大都市会议中心隆重举行。